大家好，欢迎来到新爱情古筝演奏儿童歌曲101首，我是赵淑瑞。这本书是由人民音乐出版社出版的，这本书呢收录了很多我们耳熟能详的经典的儿童歌曲，并且呢从易到难的进行古筝的编排，非常适合古筝的入门以及对基础指法的一个巩固。这本书的正版教材呢可以在我们新爱情的公众号以及微商城中购买。今天我为大家讲解的这首曲目呢，在这本书上是第16首，叫《捉浪花》。这首曲目呢，是一个4/4拍的乐曲，在我们之前所演奏的所有乐曲中呢，基本上都是4/2拍。那么我们知道，4/2拍就是说一个小节有2拍的这个节奏。那么4/4拍呢，意思就是在一拍中呢有4拍。我们可以看第一个小节。第一个小节呢，它的节奏呢就是2/2/8，然后再加一个一拍，然后再加一个2/8，加起来呢就是4拍。当然我们在演奏的时候呢，这个其实是只起到一个辅助的作用。我们还是相比较来说，我们还是更应该把重心放在每一个音的这个节奏上，就是每一拍的节奏上，就是内部的节奏型更加重要一些。在这首曲目中呢，在第一小节就出现了一个我们之前没见过的符号，就是第二个音，就是拉后面的一个箭头。这个箭头呢，就是这种波浪线向上的这样的箭头呢，它指的是刮奏。大家要注意，它的形状和我们上滑音的那个箭头是不一样的。这个呢，是不是附在某一个音上面，而是它自己单独就是一个技巧，就叫刮奏。我们在演奏刮奏的时候呢，要注意，一般我们上行的刮奏用食指，由下往上来进行刮动琴弦。因为这个刮奏的符号下面写了一个左字，所以这个刮奏呢就是用左手来演奏。我们在演奏的时候要注意，这个刮奏的这个动作一定要平均，像流水一样，而不是说断断续续的。很多初学者的在刮奏的时候就会有这样的音效，这样是不对的，应该追求的呢是一个很均匀的音效。那么这个刮奏呢是有节奏在里面的，我们可以看第一小节第一拍的这个就是刮奏呢，实际的时值是半拍，它的演奏效果是这样的。这就是左手的刮奏，这个技巧还是比较容易的，不需要大量的时间练习，就是了解这个技巧所需要用到的一些小诀窍就可以了。其次呢，在这首曲目中呢还出现了一个我们之前没有了解到的一个特别的地方，就是这首曲目出现了一个西音，就是阿拉伯数字7。我们都知道古筝呢是一个5声音阶定弦的一个乐器，在我们琴弦上是找不到发音和西音的，但在乐谱上呢我们经常又能看到这两个音出现。那我们怎么去演奏它呢？就需要借助左手来改变这个已有弦的音高，来达到发和西这两个音。比如在我们这一首曲目中呢用到了西的音，西这个音怎么演奏呢？首先呢它弹奏的实际是拉这根弦，找到拉弦之后呢左手按压拉弦，把它的这个音升高一个全音，我们可以听到它的实际音高呢是比不按的时候要高一些的。这个音呢就是西音，我们在找这个音的时候呢要注意，这个西音的音高呢是更贴近哆这个音的，这就意味着呢我们要按这根弦的时候要更加的用力，比起发来说更加的用力一些。如果找不到这个音的话呢，大家可以借助调音器呢来辅助大家确定这根弦的音高，以及左手要按到什么程度才是一个准确的西音。
那么掌握了这两个新的技术呢，我们就可以来演奏这首乐曲了。这首捉浪花的结构呢是这样的，它是四四拍的节奏，然后呢每两个小节为一句，比如第一句是，之后的也是一样的，每两个小节呢是一个乐句，一共呢是六个乐句。然后我们在演奏到最后一个乐句的时候，就会发现这个乐句是有一点点难度的，我来给大家演奏一下。在第十一小节的后面三拍中呢，我们出现了连续的下滑音，这个连续的下滑音就要求我们左手的动作必须非常的快而且干净。好，我们再演奏一个第一拍的时候，演奏完之后左手要非常快的再按下去，按到 Re 的音高，我们一定要把控好这个左手向下按的这个时机，大家可以再看一遍。我们不能按得太早，因为如果按得太早的话就会出现一个回滑音，这是不对的，我们只需要一个下滑音，不需要额外的上滑音了。而按得太慢呢，又会出现一些手忙脚乱的情况了，所以我们一定要掌握住这个时机。具体的按弦时间呢，就在于右手弹奏第二个 Re 之后，就是一个比较好的左手按弦的时机，就是 Re。 在我们弹奏第三个音的时候，弹完左手就按下去，然后再去弹第四个下滑音，大家也要弹得像我这么样的干净清脆才可以。这首曲目需要注意的一些问题就是这样了。下面呢，我为大家来完整的演奏一遍《捉浪花》。课呢就到这里了，希望大家能够在认真练习的同时呢，能够感受到一点童年的快乐。我们下期课再见。